从2013年开始，中国就充分发挥基建狂魔的实力，加大对南海的填海造陆。到2018年，中国在广袤的南海海域浩浩荡荡的填海造岛工程暂时告一段落。在这期间，我国在南海进行了史无前例的大规模的填海造岛工程，总造岛面积大约20平方公里，总共吹填了大大小小8个岛屿。那么我国在南海究竟造了哪些岛屿呢？今天咱们就借助地图的视角一起来看看是哪八个岛屿。首先是永兴岛，永兴岛是我国最年轻的地级市三沙市的政府所在地，是整个南海诸岛的政治、军事、文化中心。目前永兴岛岛屿面积已由原来的 2.13 平方公里吹填至 3.16 平方公里，永兴岛因此前就已经是南海大岛，此次填海造地属于扩充面积。在南沙众岛礁吹填以前，曾一直是南海诸岛中面积最大的岛屿。永兴岛也是我国在南海最先进行填海造岛的工程。接下来我们来到南海第一大岛美吉岛。中国自2015年1月开始建设美吉岛，经过吹沙填海后，如今美吉岛的面积达到了6平方公里，成为目前中国在南海的第一大岛。岛上建有机场，美吉礁机场可供客机、战斗机起降。由于美吉岛形状酷似爱心，而被网友称为海洋之心。接着是南海第二大岛主壁岛，主壁岛上建有机场，2015年7月开始建设，如今主壁岛面积达到了 4.3 平方公里，目前岛上有一条长3250米的跑道，可以起降大型飞机。主壁岛原本是一个水下环礁，随着祖国多年经营，主壁礁已经成为中国驻守的南沙区域三大基地之一，是西沙永兴岛到南沙最近的大基地，战略位置极为重要。下面是南海第三大岛永暑岛。永暑岛原本只是一个面积 0.2 平方公里的小岛礁，经过吹填后的面积达到了 2.8 平方公里。永暑岛是中国南海群岛的第三大人工岛，岛上建有一条长3000米的跑道，可供大型运输机起降。另外，港口、医疗设施以及其他各种设施设备也正在日趋完善中。永暑礁机场与美吉礁、主壁礁机场形成三角形，辐射南沙大部分防卫，三岛互为犄角，形成南沙铁三角，是我国南沙群岛的定海神针。接下来咱们来看华阳岛。2013年7月，我国开始对华阳岛进行吹沙填海，次年秋天大体完成填海，填海后面积大约 0.28 平方公里。华阳岛也是中国军队驻守的最南端的南沙岛礁。东门岛，东门岛原本是一个暗礁，人们称之为南沙国门第一礁，同样于2013年开始进行吹沙填海作业，2015年1月形成了一个 0.08 平方公里的人造岛屿。赤瓜岛，为了加强对南沙控制和改善驻岛人员生活条件，我国于2013年冬季在赤瓜礁进行填海作业，经过一年时间建成了面积 0.12 平方公里小岛。最后一个是南薰岛。南薰岛中国于2013年冬开始填海作业，截至2014年11月填海面积达到了 0.18 平方公里，使南薰岛的驻守条件大为改善。另外，南薰岛可以坚实地拱卫南沙群岛里最大的自然岛太平岛，防止太平岛出现意外。截止目前，我国在南海的填海面积已超过了20平方公里，足以证明我国的基建狂魔的精神。而这些人工岛屿犹如定海神针，保护着我国的南海安全。